大家好，我是小薇。今天我为大家分享几组重要的人工智能新闻。Limitless 可穿戴设备，这是 Rewind 公司发布的 AI 设备，可以作为项链佩戴或者附着在衣物上。Limitless 能够全天候记录你的所有对话内容，并且具有记忆功能。该设备分为 Limitless Meetings 和 Pendant 两种版本。其中 Limitless Meetings 是一个多功能的会议辅助平台。Transcript 功能可以准确转录会议中的讲话，把录制的语音文件实时转换为文本内容。Notes 功能则可以自动完成会议记录，无需手动书写内容。Summary 功能借助大语言模型实现，能够自动总结和记录会议内容。Pendant 则是世界上最小的可穿戴 AI 设备，并配备了 Wi-Fi 和蓝牙功能，具有100小时的电池寿命。用户可以选择多种颜色。Pendant 的价格为$99，将会在2024年第4季度发货。用户的隐私和数据将会通过 Confidential Cloud 进行保护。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即可了解详情。Music Gen Web， 这是一个开源的音乐生成工具，可以根据文本提示词生成高质量的纯音乐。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在线使用该工具。在对话框中输入提示词，每次可以生成最长30秒的音乐。Send to Text， 这是一个开源工具，可以将任意的图像转换成文字，且能够完成内容分析和整理。例如，上传一张图像，即可完成内容读取，输出对应的描述。该工具更适合读取图像中的文字。例如，上传一张带有中文的图像 ，To Text 就可以快速完成读取，输出精确的数字和文本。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即可免费尝试该工具。Optimizer 文本转音效，该工具可以根据文本提示生成音效，为 AI 生成的视频配音。从官方提供的演示可以看出 ，Optimizer 可以生成高质量的音效。Optimizer 提供了每月25点免费额度，以及面向企业和开发者的 API 接口。登录到后台，在对话框中输入提示词，持续时长可设置为1到10秒钟。Optimizer 每次会生成5段音频，大家可以试听一下效果。或者输入 Jump 提示词，持续时长设置为1秒，选择右侧的8bit 风格，生成游戏人物跳跃的音效。或者切换到 UI 风格，输入 Click 提示，生成一组鼠标点击的音效。Optimizer 可以根据提示词生成高质量的音效，大家可以尝试。Spline 3D 模型生成，这是一个新推出的工具，可以一键生成高质量的3D 模型。用户只需输入描述文字，即可生成对应的模型。除了通过文本生成模型， Spline 还支持图像转 3D 以及 Remix 功能。例如，在最上方的对话框中输入 Fork 提示词，即可生成一组青蛙模型。此外，我们还可以从社区中选择一个设计好的模型，点击下方的 Remix 按钮，进入编辑页面。从本地上传一张图像，
即可替换模型中的人物形象。Spline 提供了强大的在线编辑器，用户可以轻松完成 3D 场景的创建。我把地址放在视频下方，大家可以尝试。6. Zero Shot Material Transfer， 这是一个零样本材质转换工具，可以将一张图像的材质转换到另一张图像中。该方法可用于图像融合，设计富有创新样式的图像。Zest 不仅支持单一材质的迁移，还能处理单一图像中的多重材质编辑。点击视频下方链接，就可以在 Replicate 尝试该工具。7. OpenAI 亚洲办事处，本周 OpenAI 宣布在日本成立办事处，并推出针对日语优化的 Custom GPT-4 模型。萨姆·奥特曼表示，在东京设计分公司有助于扩展 OpenAI 的国际业务。针对日本市场推出的 GPT-4 Custom 模型将会具备更好的日语理解能力，运行速度也要比 GPT-4 Turbo 快3倍以上。目前 ChatGPT 已经被日本企业和政府机构广泛应用，具备很强的市场潜力。今天的节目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和观看，欢迎大家点赞、关注、留言。如果你有任何问题，也可以通过邮件联系小薇。我们下期节目再见。